周杰伦和昆凌结婚以来，两人的婚姻状况一直被很多网友关注。有了爱情结晶之后，昆凌依旧被周杰伦宠着。生了两个孩子的昆凌颜值依旧和少女一样惊艳。昆凌被称为天王嫂，她最为标志性的就是那一头海藻般的长卷发，混血的基因模样，再配上亚麻色的卷发，简直像白雪公主一样。就连天王的周杰伦也拜倒在她的石榴裙下。近日，昆凌在社交平台上发了一张自拍，照片中的她剪掉了那一头长发，换上了清爽又青春的齐肩发型，再加上一个透明的框架眼镜，穿了一身粉色的运动衣，满满的阳光少女气息，这样的打扮更像是一个小学妹了。只见周杰伦特别可爱的在评论里调戏老婆，疯狂撩妹。他评论说：“小姐一个人吗？”语气里全是喜爱和调皮。昆凌也大方的拒绝，用英文回复说已婚啦，并且有两个可爱的宝宝，真是一对有情调的夫妻呀。婚后的生活依旧跟热恋时一样，有网友纷纷评论说每天都有不同的狗粮吃，好饱，满足满足，也希望周杰伦和昆凌能一直甜蜜下去。